朋友晚安，我是黄明明，欢迎收看今天晚上的独立特派员节目。台湾各地这几年陆续发生所谓的破迁问题，而在媒体曝光度比较高的几个案例，包括了先前新北市大汉溪畔的三鹰部落、台北市的华光社区，还有最近抗议正激烈的苗栗大埔事件。而在南台湾的高雄，也有一桩都市原住民不愿意搬迁的争议。这一群原住民在公有地上已经住了50年，以前都没有人管，但是后来市政府想要开发土地，希望他们搬到国宅。虽然看起来居住的环境好像比以前好了一些，但是有人住的不习惯。更大的差别是，以前住免费的，现在却要缴房租，于是大家就集体抗拒这项安排。类似的情节你可能觉得很熟悉，它在台湾并不是第一次上演，未来也势必会再度出现。而这样的争议到底要如何解决呢？这是独立特派员今天要来探讨的第一项议题。你不能为了你的画面就破坏到我们市长刚刚的形象。在高雄市议会，都市原住民盛装陈情，所以我们今天受到这样的一个迫害，受到这样的一个待遇，叫我们情何以堪。有近百位民众陆续在市府公有地居住50年，以前没有人管，后来市府因区域开发要整理，居民担心拆屋赶人。在民国42年到43年间呢，他们就在这里定居搭寮盖房子，在这里开垦拓荒。给他们冠上的罪名是第一个是骂他们说是侵占公有地，然后说第二个说他们是违建，第三个呢说他们环境脏乱，第四个呢还说他们是有碍脏观，你破坏画面等等，必须要驱离。因为这一块土地，它在日据时代，甚至是光复初期，它已经都是登记，而且是登记是高雄州，就是现在的高雄市政府。所以刚刚议员有提到，就是说是不是有可能类似像用时效取得这个所有权呢？那个民法里头的规定，它是有这么一个规定，是说如果要时效取得，它的前提是未登陆地。对于弱势，面对原住民，大概不能说依法有据强势介入这个部分，我不会这样做。这个方式不是用法律可以处理。原住民的事不一定适用一般法律，那政府的游戏规则意义何在？他一出生，他们小孩子一出生就在这边生长长大，你说他应该不应该住在这里？是我一个诉求啊，就是在此记住了，我们不要啊。到底怎么样解决民众满意而公务员站得住脚呢？从小就跑到市区这样子做工工，然后赚那些，那个时候可能我那个时候一个月600块，吃东西很便宜啊，面啊一碗2块，那个时候生活还不错了，那还可以寄一点钱回去给老人家。我父母亲带我搬到这里的，那时候我差不多2岁，我弟弟妹妹都是在这里出生，还有儿子。高雄市南区中华五路紧邻台塑工厂，有一排老旧房屋，混居来自台东、屏东原住民和其他市民。后来台塑向政府租地，旁边没人注意的土地，牺牲者更多。见证所谓经济奇迹。我们过去这个地方的环境是非常没有人要住，而且也没有人敢靠近的地方了。第一个是味道，它那个空气的味道啊，再来就是它一些那个排出来的那个一些那个什么，那也不知道什么粉，白粉就对了。然后我们早上一起床的时候，我们这边好像整片都像那个什么下雪那个感觉。但是还算不错，那时候我们也蛮喜欢的，因为额外的收入哦，我们早上就扫一扫，用一包一包可以拿去卖，死的死了啦，中毒的中毒了啦，因为每天都要捞一些那个工厂排出来的那个白粉。之后申请水电，一部分还得到门牌号码，民众觉得可以安居。我们有里长，我们有邻长，哎，是不是你认同我们这个已经是一个行政区？对呀。水电啊，通通都在缴了，自来水了，该缴的我们都缴了，所以呢，我们是合法的住民。
政府不可能说你是违章建筑，我就不让你接水接电，这个是全国统一的做法。所以接水接电跟你在那边的这个使用私有土地，这是两件事情。后来市府规划开发，开辟道路，对面半同成长的眷村改建，部落相对变成落后的景观。市府查阅居民并无所有权，本可用非法占用法条拆除，但权衡民情改变做法。我们才由公务局很好意的说，利用这个那个是拆迁补偿一个办法，想办法给他们一些补偿，然后很再希望原民会有一些这个辅导措施啊，甚至社会企业加进来，这样很平和的把他们请走。因为你要去拆迁补偿，要查过他的房子里面面积结构，结果他们就不愿意让我们公务局的查过人员进房子嘛。这里你没有所有，我们乡下过去的土地也是没有什么钱庄之类的呢，没有登记了，那个年代我们过去也没有呢。所以他以前住这里。市府又协调原民会在小港购宅供住民搬迁，制度是政府补助，而住民每月交房租3500，可以住6年。当初的想法就是让你有个地方，然后你给你6年时间，就希望你6年以后你能自力更生嘛。但民众认为奇怪，6年到了他就叫我们走了，我去哪里啊？我说奇怪了，没有地方跑，我们又跑回来。我以为是长期性，一个月3500，我不会的，万马。我也答应了啊，结果呢，不知道6年到了，他叫我们，不行，不能再继续住了。你们就在骗我们嘛？而且你不是跟我们来说明哦，你只是说快点搬去国宅，而且注意只有6年而已。当初有一些人不知道，无论是第二代或第三代的这些纳瓦克部落的族人们呢，他们已经可以说是忘记了过去祖先所遗留下来的相关性的文化根源，所以我们可以用一句简单的，就是说回不去了。所以如果说要让他们强制迁移搬迁，甚至回到原乡部落，那几乎是一件非常困难跟不可能的事情。我们可以先他带我们导览一下，近来还变成学校师生校外参访教材。因为这堂课是文化地理，所以是让他们知道城市的发展它有很多矛盾的过程，在这个过程当中有没有一些这个需要去理解的代价，比如说拆迁的问题，比如说这个文化保存的问题。他现在就是认定我们是违建户啊。居民解释自己的观点，颇得部分同学同情。政府自己就是。政府自己定义，然后就是反正他们都说什么都要跟着法律走啊，可是实际上法律有很多就是不合理的事情，就没办法、啊。先介绍一下我们纳瓦克部落的历史，或是老师协助出点子要做文创区，在合法不合法的过程当中，那是未来我们要去诉求要去征求的权益。那这个过程当中我们有许多玩法，或是有很多新的元素可以加进来。我会很哽咽的说不出来。艺术可以用来安顿政治，而不是只是被政治或是权力者利用或是消费的一个媒介罢了。那么艺术一旦介入空间或是介入人的生活场域，它会产生出另外一股实存的力量。情况似乎更多不同背景的人介入而复杂，历史演变和周边土地开发，这个居住区夹在一面是大马路，一面是工厂围墙边的狭长地带。住民拿在山上保留地住久了就应该可以住下去的概念，在新兴的高雄市开发区争取居住机会，又连连找都市社会的管道声援。要安居，要安居，反破迁，反破迁。住民坚持自己的生活逻辑，争取利益。你们那个国民政府来台湾，也是40几年来的啊。那他们在这里也是40几年就住在这里吧？那为什么到最后变成他们是违章建筑的？这也不是我们的错啊，政府的督导能力的错啊。因为没有很多事情没有想到我们这边嘛。应该哦，全部再归纳整理一下哦。用永久屋啊，有没有？就有一个那个居住的地方嘛，
像那个人家那个我们山上那边那个庙啊，都有永久屋啊。我的意思说，政府的出一半，我们也出一半。然后呢？然后看要在哪里买房子啊？政府的钱都是大家纳税缴的人，为什么大家要把钱用来做这件事情呢？你觉得？政府、哦。政府其实就是大家别人这些住在对面的人要交钱来供应你住一个房子，你觉得为什么这样合理吗？我觉得像很多什么工厂公司他们不能赞助吗？我们住赞助我们这边吗？市府认为原地狭长而太狭窄，难以建楼，也不符合公有地运用原则。整个土地的后面通通是国有土地，目前是由台塑跟国有财产署承租的。那这个部分台塑的部分已经慢慢减少在那边这个生产的，所以未来迁厂的可行性，我了解的可行性相当大。啊，所以整个土地的区位，市政府在因应整个公有土地资源的角度看。不能把这个部分切割掉，切割掉整个后面的国有土地未来的使用强度就打一个很大的折扣。可是最起码你有配套啊，你没有配套你就这样子好像是那个什么，我也不说不上了，可能是我们没有读书吧，对不对？应该是因为那些我们都不懂啊，甚至有时候我三更半夜我养不起他们啊，这个有的时候发烧。由于长期处于压力下，想到多年奋斗的艰辛，现在已经演变成只要谈起拆迁就陷入哀伤的情绪。难道过去会难过？要住房子吗？像我们每天都是有时候有工作，有的时候没有工作，那怎么去生活呢？这个蓝色的，这个通通是没有设立门牌，没有人居住，有八户会属于这个原民户。那其他整个原民户在那边的，总共有28户，其中有15户，就是我刚才提到的89人，我们原民会这个花了6万块补偿金，这个6年的租金补贴，这个有15户。究竟如何让住民满意，是否能给，而社会舆论也能接受呢？那现在我们的做法是希望说，我刚才有提到，里面有12栋是没人涉及的，有8户是非原民的部分，我们可能会先去优先处理这个部分呐，等于有20间嘛，在那边居住的我们原民同胞的部分，我们都会找市长，请我们的这个原民会再继续沟通，我们就没办法依他们的诉求说，哦，他住了多久就把我们的公共资源就是这么送给他，这个是没有法的依据嘛？没有法的依据，我想当然这个是行不通的事情。那原住民的话，确实以他们这个部落的话，有他们特殊性的问题的话，那当然在原住民相关的法院可以再去帮助的部分。那这个部分跟非原住民部分是没有关系。本会已经提出一个方案，叫做原住民国际艺术村，要在我们原民会馆以及周边的这些公园重新建立属于原住民在地的一个特色。那将来我们也希望将建龙部落的相关需求纳入到我们整体的一个发展。只要市府出钱，除非有人捐款，不然其实就是所有纳税人一起出钱。不处理，则历年官员还可能涉嫌渎职。大家加油了，好不好？你还是加油啊！要处理，要当成原民社会福利，还是别的办法才能师出有名？不但影响这些住民，也很可能成为未来民众原力的故事。
每个公民都有权利拥有自己的理想家园，而每一起破迁事件也都需要从刑理法各个角度来分析，才能够做出最为妥适的安排。好，我们下一段节目的镜头将要转到外岛金门，请您稍待一会儿，我们马上回来。